这个父亲借口带女儿打猎，可等他转身，猎枪却转向了女儿脑袋。你见过这么残忍的父亲吗？而这一切要从小儿子出生说起。弟弟出生后，父母注意力就转到了他身上。希尔玛想抱抱弟弟，妈妈不仅不让，还生气地赶他离开。长期被冷落，慢慢的，他产生了不要弟弟的想法。这天，独自在床上的弟弟不停哭闹，他被吵得心烦，忍不住祈祷让他消失。下一秒，哭声戛然而止，小床上竟然空无一人。妈妈走过来，直接质问弟弟在哪。希尔玛什么也没说，却只是看向沙发。同一时间，哭声再次响起，妈妈赶紧冲过去，儿子竟躺在狭窄的沙发底下，想抬起沙发，但凭他的力气根本搬不动。最终还是夫妻俩合力才抱出了儿子。他们惊恐地看向希尔玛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认定了就是他干的。第二天，妈妈给儿子洗完澡，离开浴室拿毛巾，可等他回来时，浴缸里的儿子却消失了。父亲生气地冲进房间，摇醒睡梦中的希尔玛，质问他又做了什么，他却茫然地摇头，什么也不知道。他们翻遍每个角落，依然没有儿子身影。就在这时，瞥见朝湖边走去的女儿，他心里一惊，立刻追了过去。他再次质问弟弟在哪，这一次女儿却伸出手指给出了答案。厚厚的冰层下面是早已冻僵的婴儿尸体，承受不住失去儿子的打击，母亲爬到桥上跳了下去，好在没有生命危险，但她的双腿也彻底废了。几天后，父亲独自带走希尔玛，说是上山打猎，但发现猎物后，枪口竟转向了女儿脑袋。原来希尔玛是个超能力者，他的所有想法和梦想全都能变成现实。而父亲知道儿子的死就是希尔玛做的，举起的猎枪再次放下，看着自己的亲生骨肉，父亲最终还是心软了。他并不知道这个决定将带来巨大的灾难，这个女孩做的梦都能实现。这次他梦到刚吵完架的朋友，就这样朋友凭空消失，再也没有出现过。你还敢随便和朋友吵架吗？时间很快过去，希尔玛长成了大人。为了避免丧子惨剧再次发生，十几年来父母一直让他服用压制药物，因此希尔玛没有小时候的记忆和自己的超能力。他只知道父母对自己非常严格，就算在学校住宿也必须每天打电话汇报。这天他正在图书馆内学习，一只鸟猛然撞上窗户，同一时间他的手也开始颤抖，紧接着他失去控制地倒在地上，全身不停地抽搐。医生检查后告诉他，这是癫痫的症状。为了让身体更强壮，他来到游泳馆锻炼，可刚下水没多久，身体竟又抽搐起来，好在持续时间不长。等回过神来，他立刻往岸上游去，然而水面却竖起了一堵墙。怪事还没结束，等到晚上，因为意见不合，希尔玛和朋友吵了起来，情绪一激动，癫痫就又犯了。被送到医院后，医生引导他进入睡眠，但朋友却在脑中挥之不去。随着诊室灯光闪动，他进入了沉睡状态。接着，朋友原地消失，而希尔玛也飘在了空中。醒来后，医生告诉他这不是癫痫，而是精神方面的疾病，可能是遗传问题，也可能是精神压抑的生理状态。更奇怪的是，病历显示他小时候就确诊了，但希尔玛对此一无所知，而父母也从没说过。从医院出来，他照常回到宿舍，房间里空无一人，只有朋友的背包掉在地上，和自己的梦境一模一样。他赶紧上前查看玻璃，一转头，完好无损的玻璃上竟夹着一缕头发。希尔玛彻底崩溃了，他从宿舍逃回家中，把事情全部告诉了父母。他们温柔安抚女儿，让她喝下放了药水的茶。而在失去意识前，父亲开口了。男人手掌突然冒烟，他惊恐地低下头，双手竟燃起熊熊大火，火势越来越猛，甚至很快蔓延至全身。他赶紧跳进水里，这才把火浇灭。可下一秒，就这样，男人永远沉入了湖底，而这一切全是他女儿做的。喝下父母下药的茶水后，希尔玛被困在家里，被告知了超能力者的真相和害死弟弟的事实。他们不准他离开家，每天监督他吃药，强行让他祷告。但希尔玛能力太强，一旦进入梦境，药物也失去了作用，因此父亲不断加大剂量，而他的清醒时间也越来越少，甚至连基础生活自理都无法做到，只能父亲代劳。然而即使药剂加倍，但还是失效了。一直渴望自由的希尔玛在梦里杀死了囚禁自己的父亲。从梦中惊醒，希尔玛吓坏了，他赶紧冲到湖边，却看见飘在湖上的小船没有父亲身影。不肯接受事实，他立刻潜入湖中，疯狂搜寻父亲身影。重新回到岸上，他吐出嘴里的鸟，敏锐感知着身边的一切，他终于学会了控制超能力。希尔玛找到坐轮椅的妈妈，见女儿要离开家，妈妈急得就要去追，结果，不顾身后的呼喊，
他毫不犹豫地走出了家门。原来希尔玛的能力来自遗传，他的奶奶也是超能力者，但不幸的是，在父母发现他的异常后，把母亲当成怪物扔在了养老院，还对外宣称他已经去世了。故事的最后，希尔玛重新回到学校，努力控制着想法，接着朋友出现在身后，就像从未消失过，一起自由地行走在阳光下。